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四号的 Solomon， 我在台北出世，香港长大。我的兴趣是听歌、唱歌，同埋好中意讲笑。我最大的优点咧就是我性格乐观，正所谓天跌落嚟就当被冚嗰只。我好高兴今次有机会参加超级新星选拔赛，希望在往后的日子里面有机会晋身 DJ 的行列。因为我一直都觉得做一位专业的 DJ 是很有挑战性的，我更加希望有机会可以参加广播剧的制作。2013超级新星选拔赛，我是四号 Solomon， 等着你的支持的。